它这个位置是在海尾寮排水的一个下游哈。海尾寮排水没有整治之前，常常就是在安庄路这边呐哈，还有芝山店呐，然后整个朝皇宫这边整个都会淹水嘛哈。那陆陆续续在经过这几年的整治以后哈，那我们可以看得到，朝皇宫这边已经没有再淹水了。那为什么没有淹水呢？因为我们第一个就是把我们的海尾寮排水的下游哈，把它渠道拓宽了，然后设置了2个抽水站，一个叫海环抽水站，另外一个叫海尾寮抽水站，就这2个抽水站设立完以后哈，那整个在下游这一部分呢，已经就很少有溢淹的情况。但是在中上游的部分呢，我们还是要想办法来解决哈。那所以我们就想在13店啦然后安庄路啦，然后在总头寮新寮这边设一个抽水站。设置完以后呢，我们就是想把这个整个一个滞洪池呢，再利用现有的渠道当做滞洪池来利用这个完成了以后，对整个安南地区海尾寮排水淹水的情况会大幅的改善。鉴于去年呢凯米台风所下的急降雨，造成我们整个安南区部分地区的一些积淹水状况，我想安庄抽水站能够有效的改善我们安南区，特别是我们的海东里、原店里还有西新里特别是海尾寮排水这个水系的相关周围能够让大家更为安心。有这对海尾大排了过来渐渐的拢有差，尤其是迄个安庄路以前说安庄河，安庄路这条迄个这条河有清过了，东安路这条路含水有清过了，差足济掌握市政3分钟，台南进步向前冲。特别在汛期开始的时候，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安中抽水站的设置情形。目前为止已经完工了。在过去安中抽水站没有设置之前，还有这个海尾寮抽水站没有设置之前，其实这边不管是朝皇宫或者中间的地区，因为地势地洼的关系，每次台风或者短延时强降雨都会造成淹大水，那最高会及胸部所以说这个蛮严重的。那也因为设置了安中抽水站安中抽水站还有条抽水站，可以在很短的时间内，1秒钟可以抽24 CMS， 就是24公吨。这样当闸门关闭以后，把这个内水然后抽到下游去，那这样子的话，让中间就不会淹水了所以说对于民众的生命财产的安全的保护起了很大的作用。大家好，我是秦碧纯，欢迎收看6月17号礼拜2的中港台南地方新闻。台南海水淡化厂将要起伫将军青群新整个土建工程，今年5月开工，预计伫2028年完成第1期工程，一天供应10万吨的水。不过海水淡化到底是提供工业用水，或者是民生用水，嘛引发议员彭一峰关心。加上处理以后，卤水排放是不是会影响到渔业？彭议员透过议会定机会提出质询。议员彭一峰市政总质询主要针对将军的海水淡化厂，伊表示，完整的海水淡化厂的水是规划做工业的用水，但后来去政策大变化，要作为大北门地区的民生用水，引发乡亲的不满，甚至成立自救会。议员一方面除了烦恼水质的问题，另外嘛关心处理以后卤水排放会影响到渔民的生活。本身来看看其实讲包括着唔仅青湖新尔，包括着咱隔壁马沙沟，嘛包括着北门咱这个罗德沟迄边遐，包括七股呢，这个西寮顶山这砖头呢，我看完无一路是做实的啦，产生起来遐卤水就差不多咧8度。那经阮大家都知影讲。差不多2度啦，就饲无啥活啦，足歹饲啊啦。那3度根本呢无法度生存啦，因为气温啊无法度生存，鱼也袂活嘛。何况讲到8度。对此，市府水利局长表示，伫个水质的方面，除了甲市民徛钢线，市长嘛回应，
会要求水利署要承诺以工业用水为主。如果雨水造成渔业的影响，嘛要负完全的赔偿责任。咱一定会要求中央，讲咱的渔民绝对袂当讲，这个海滩上来互咱的渔业权，互咱的渔民有受损，这咱一定要支持嘛。那么要求伊讲伫近海，看几公里有用迄个侦测器，讲伊的盐分超过的时，伊就要赔偿安尼。除了关心海水淡化厂。另外，议员嘛为南科的上班族来发声，希望会用的兴建一条沿着西港173线，衔接南科的乌桥中路，跨过闸门溪的大桥，疏解第19线甲着西港大桥塞车的问题。台南新闻林英根、杨顺怀采访报道。去年因为驾毒驾驶被警方依照刑法公共危险罪移送的案件有将近2000件。一档大约增加6倍，不过要调查驾毒驾驶却是比啉酒驾驶更加困难。所以议员林彦竹除了建议市府比照国外采用快筛器以外，同时嘛批评台南市警察局试剂竟然已经过期，搁在使用，并且质疑调查驾毒驾驶的标准到底出了什么问题？为何刑警大队甲交通大队所在案件会差这么多？议员林彦竹伫市政总质询时指出，去年伫全国驾毒驾驶的有1991件，不但创下新高，而且一档阁增加6倍左右。其中伫台南的部分，对4档前的个位数，到去年增加到200-300件，4档内增加将近100倍。议员一方面除了质疑查毒品驾驶的困难度，另外嘛爆料，警察局的毒品试剂已经过期，建议市府编列预算，采用国外口腔业的快筛器。为什么人家欧美国家可以用所谓的这个快筛器，马上当场就可以了解它就已经是毒驾了，马上可以检验出来5分钟。我跟议员报告，如果证明快筛器是可以使用的，而且有经过卫福部的认证，取得字号的话，我们一定会来编列预算。好，感谢市长的承诺。所以我希望说，在这个毒品的方面，你们应该要好好的去做处理。好，我们来了解看看，整个来检讨。议员林彦竹表示，针对台南市近年来毒品驾驶案件的增加，伊嘛分别向着刑警大队、甲着交通大队来调阅资料做比对。一方面，因为立法院3读通过刑法的修正案，将毒品驾驶纳入查克，才让案件来增加。但两边的案件数量会有差别。一方面，因为尿液的检查量太过多，造成检验报告延迟，才让警方无法度依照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伫2个月内来举发。因此嘛，建议应该修法来延长期限。台南新闻林跟杨顺怀采访报道。台南市议会甲澎湖县议会17号正式签署友好交流协定，由台南市议长柯丽丽甲澎湖县议长陈玉玲共同签署，市长黄伟哲担任见证。未来两会甲两市将伫文化、观光、教育，甚至选民服务方面互相交流，为我们澎湖县跟台南市市民的福利跟权益一起来努力。伫市长黄伟哲的见证下，台南市议会17号伫1楼的大厅正式甲着澎湖县议会签署友好的交流协定。台南市议会议长柯丽丽上午以着主人家的身份，欢迎澎湖县议会议长甲着这位议员的莅临。议长表示，会促成友好的交流，主要伫今年的经验考察，发现澎湖近年来伫教育甲伫观光的发展。未来除了两会甲伫民众的交流，澎湖县议会嘛希望伫医疗的后上增加为民的服务。我们澎湖长期以来医疗资源比较不够，我们的很多服务案件都是需要高雄或者是台南的医院来支援哦。我相信可能未来两地的所有的为民服务上面，可能最多的应该是医疗上面的资源需要帮忙哦。那我们也是希望两会的情谊
越来越久，越来越长久，也是我上任以来第一节的姐妹议会。服务案件的交流，因为澎湖它有时候可能需要我们本岛这边的资源啊，所以我们的议员们可以当做我们澎湖县议会每一位议员最好的后勤伙伴啊。看到两会互相签署友好的协定，市长黄伟泰除了表示肯定，也勉励市府的官员好好学习，希望透过两会合作，未来可再加强民众甲民众的交流。尤其来台南的朋友人，大概占岛内第2大，希望双方会用透过岛面上的交流，深化两县市的情谊。台南新闻林跟杨顺怀采访报道。因为台南市的山区长期欠缺公共托育，所以地方积极向市府请命。社会局嘛规划伫个原育井高中教师的宿舍兴建活动中心，佮加入公共托育的设施。透过立委郭国文向中央争取3500万的工电费。17号进行会勘以后，中央马上答应，其中1500万的预算。这栋原本育井高中的老师宿舍已经趴远10外栋，不过位伫公所的斜对面，除了位置好，佮有一大片停车的空地，加上已经半用予公所，所以等希望活化再利用，伫遮设立多功能活动中心。特别是导入山区的公共托育甲亲子幼儿园的资源。对此，立委郭国文听到在地心声，邀集卫生福利部、社会家庭署以及市府、民政甲社会等相关局处来会勘，积极向中央争取山区的社会福利经费。经过多方的协调之后，有这个土地空间之后，我们就争取这个建物。而这个建物的定位呢，就是要做亲子幼儿馆、活动中心、妇女中心，还有公托中心。那特别是公托中心的部分呢，能够让更多年轻人愿留在山区，让整个区域能够达到一个平衡的发展。而且是特别在地震之后的这个预警跟山区，需要更多的社会设施。二来呢，我们也面对台南有南科化的效应，也会外溢到山区这边来，也让更多的年轻人口愿意来入住山区。让整个山区的发展能够更趋平衡。面对山区欠缺托育资源的需求，更有适合的公有地，所以中央嘛表达乐观其成，只要市府拟定好计划，一定全力支持。社会局这边有去盘点整个山区就是包括玉井、南化、南溪还有左镇这4个行政区，它的一个社会福利的相关的设施比较缺乏，尤其是公托的部分，还有亲子幼儿的部分，需要地方政府或者中央政府的合作，来共同来打造一个我们山区的这个相关设施的一个建立啦我们这些偏远或者比较靠近山区的这些民众，能够提供更优质的一个服务。所以在中央的部分，我们按照我们的既定的一些项目，我们可以协助的，我们就一定会大力的一个支持。市府初步拟定5400万的2层楼多功能活动中心，加3500万的托育资源，希望中央甲地方合作，赶紧将经费到位。台南新闻军集采访报道。旅游景点、私房秘境拢伫遮，特色美食报你知，生活时事抢先报。中嘉新闻周报，深耕在地，放眼全国，掌握最新地方资讯。每周6下午1点，就在高雄都会台。伫台南永康经营葱珠仔、枕头甲被铺已经60档的工厂，去年11月自创品牌，全国首创推出24点钟无人叫了的困眠体验馆等3合1的服务。互民众伫2点钟内无压力的试困，找出上届适合家己的产品组合。推出以后，有袂少人体验，市场的反应超过预期。来到安南区新建的透天厝，厝内摆满各种无共材质的眠床，却无任何业务人员小解，只有来试体验的民众。业者伫希望消费者伫无人叫价的状况，找出上适合家己的产品组合。一推出市场反应就超过预期，试营运嘛造成轰动，一天销量就突破200层。
可是有一些感觉就不喜欢被人家跟着，会有压力。对对对，睡得很那个放松舒服的程度，啊，你到一般的就是让你睡得都是一点很短暂的舒服点，也是一点点而已啊。个门市啊，就是你进去有店员就会说啊，你要买什么东西，他不会先让客人先体验，然后也不会让客人去试躺，对，他就会叫你说，你想要哪一个牌子，然后就叫你直接下定之类的。床垫在选择的时候，其实我们是需要身心放松，身心放松跟我们在家里的状况比较几乎一模一样的时候，那我们在选择的时候会比较，第一个没有压力，第二个可以真正的去感受到我们床垫对我们人体就是到底带来的多少的正面的影响，或是不舒适的影响。所以我们在没有打扰的情况下，让你静静的去体验。那体验完成之后，你就会知道这个床垫适不适合你。所以这是我们第一个营造环境的初衷。民众伫具有过程、脑困眠等相关资讯，迄是需要物理治疗师的专业来指导健康的姿势。困眠体验馆拢会当一摆满足，3合1的大型服务嘛，成为全国首创。那无人体验，用你亲身的感受，然后没有人打扰的情况下，你去体验适合你的床垫。那第二个就是我们会安排我们的专业的睡眠顾问，那去为你解说你的睡姿适合什么样的床垫，甚至枕头适合什么样的方法。那第三个就是我们的物理治疗师，因为我们所有的床垫都是配合物理治疗师去做我们的设计，然后符合我们的人体机能、人体工学，然后甚至运动科学在这方面，所以我们也可以预约物理治疗师来去为我们做我们的睡眠诊断，或是我们的姿势诊断。数位化时代，台南自产自销的工厂，伫自创品牌以后，大胆推出24点钟无人困眠馆的体验，甚至顺应 AI 潮流，政府嘛将介入辅导，进一步调向人工智慧的服务，协助辅导，让它导入 AI 化，那么让这个民众可以体验 AI 的一个发展。那么在这个场域里面，我想未来的发展是无可限量的。那比如说有机器人的一个导入，以及 AI agent 的导入，可以让整个民众的服务还有它的一个体验更加的价值。人一生1/3拢在困，如何导致一张好的眠床尤其重要，甚至要为困眠障碍民众找来新的选择。所以业者对1万块起跳到6万块不等公开讨论的介绍，以及为人客定做专属的产品，拢希望让大家一暝好困。台南新闻阮吉采访报道。三杯鸡客家小炒原本是食饭配酒的料理，现主时变成面包的新口味。台南市亚洲产女学校师生发挥卡斯，将台菜料理加入西点面包当中。为什么会有这么特别的创意呢？透过报道，咱做伙来了解。有在旁边闻到香味，那个鱿鱼跟香菇的香气。亚洲餐旅学生黄凯云熟练地将香菇、干鱿鱼、豆干、芹菜依序下锅翻炒，看似是在料理中菜，但其实是在准备西点面包的内馅。客家小炒口味的面包，你吃过吗？原来这是为了参赛，亚餐师生经过脑力激荡后所想出的创意结合，而且不光只是创意，其中也包含了惜食爱物的原因。阿公家会有很多剩余或者是多的食材，但不是因为不好看不能吃，所以想要结合这些食材，然后启发了然后有比赛这一次机会，然后想要加入到其中。你这次是用哪几个那个产品参赛？有客家小炒的吐司，然后那个三杯鸡的甜面包，然后还有一个红咖喱的咸派，还有木瓜洛神的甜派。因为不想浪费阿公辛劳栽种的心血收成，黄凯云便向学校老师请教讨论，经过一次次实作调整，成功将阿公的作物料理成三杯鸡、客家小炒等经典台菜，将这份亲情与习食观念包进了面包里。阿公先拿一些食材给你用嘛，对不对？
然后你现在会把它拿回，你会拿回家去跟家人分享吗？他们的反馈大概是怎么样？就拿回家，他们很高兴，因为这些食材不会丢进厨余桶里面，还可以再利用一次。凯琳这边拿了很多阿公家带来的东西，那我们把它做一个再利用的部分哦，那我们也是搭一些 SDG 里面我们永续的部分，就是食材不浪费。对，那怎么样让这些食材再利用？其实第一个就是我们要先去了解它食材的特性，那什么跟什么加起来它的风味会比较好。那其实在这个组合之前，我们已经试过了很多种。对，那其实他们也一直尝试，也一直在吃到其实他们也有一点害怕啦，坦白讲。可是到后来他们也一直坚持下去。对，那到后来他们其实也研发出他们自己创意的风味。从1956年创校至今，亚洲餐旅培育出许多餐饮业界人才。校长林世泽表示，学校一向鼓励学生勇于参赛，也尽所能提供资源，帮助学生争取荣誉。学校一向都很鼓励我们的学生参加各式的比赛。那这次我们参加台南在地的昆山杯，那最远我们曾经也让我们的学生到了菲律宾比赛，那甚至到台东参加比赛。那学校这边是非常的支持。我们在不管是材料费的比赛的时候啊，最需要就是材料费。那我们提供材料啊，让学生可以做练习。那也很感谢我们学校的老师，总是在上课时间之外啊，下课之后也愿意留下来，那陪着同学一起做练习。那所以我们在这几年都能够有在餐饮的比赛都能够有很好的成绩。经过2年扎实的学习，黄凯云对于各种西点全都驾轻就熟，难不倒他。现在的他对于参赛以及料理更有想法与热情，未来也规划出国挑战国际赛，让家乡的好味道四海飘香。亚洲餐旅欢迎你。台南新闻张硕维采访报道。OK， 好，谢谢。南门市场多处得到经济部5市长市场的荣誉，以糕点、南北杂货、刺身甲特色的料理出名，时常拢是客满人潮。立委吴佩仪甲经济委员会特别前往南门市场考察，希望让更较侪传统的市场卖当成为国际观光市场。他们全部都来这里，台北市也带他们来这里逛逛，他们觉得在这边买菜啊，比101还要好。立法院经济委员会召委蔡依瑜与在地立委吴佩仪来到5星的南门市场考察，关注市场发展国际观光市场的潜力，思考如何让南门市场成为国内外游客来台北必访清单。南门市场自治会会长王全国也向大众展示多国语言 AI 导览机器，科技又便民。这个其实是我们的 AI 导览，它有各国语言哈，各国语言。我们不是只有这个而已，我们还有 VR， 就是墙壁上 QR code 一照进去哈，可能就像我们在 Google 一样，可以走到哪一个摊位去，赶快也可以打好不好哈？按下去我在卖什么东西，然后什么东西很强就会导览出来。这个当初我在中小企业处那边去拿到这个预算，然后去做。现在目前传统市场里面大概只有这一台，所以这一台，我们甚至还有 VR 就是在那个柱子那边照进去它有元宇宙南门馆，可以到就像 Google 一样在市场里面逛街，所以一般厝的人要交代少年来家买菜，人家都会打 ，BB 的行落位都落去下都会打，都会打，所以这个东西还不错。很好走，对 VR 的。最近因为立法院研会嘛，所以我们各委员会都有很多考察市政的机会。那上礼拜因为端午节，就是我自己也跟着会长来南门市场晃了一圈，那看到很多的国际游客的人潮，所以当时我们就在讨论说，南门市场是我们经济部的5星市级，已经是模范等级的。那我们希望未来可以去推广国际观光市场，把菜市场也当成台湾的特色观光景点这一个模式，希望可以跟经济部来讨论，也跟立法院的经济委员会来讨论提案，然后未来希望有一个辅导的计划，能够推广到全国。那今天是经济委员会的考察行程，那因为佩仪委员呢，从大概2个礼拜前就一直在跟我说，希望我安排一个考察行程，主要来针对今天所在的这个南门市场啊，他也强调说，那南门市场是由经济部
来认定的5星级的一个市场就是表示来家消费俗的大碗5星级啦也是五个star的啦就是上赞的上优等的5星市场所以既然有这么样好的一个市场的环境呢咱配议委员伊的强调讲有没有可能再来增加更多的国际的观光客，让这里变成说台湾观光旅游的一个亮点所以我感觉讲排今天的考察很有意义当然就要让咱在地的吴佩益来发挥我相信他的努力可以把我们南门市场更推广到国际去。考察市场的软硬体设备之余，吴佩益也手工做起蛋饺，在专业的指导下，逐渐完成热腾腾的美味蛋饺。烤太多就有关系，烤太多就有关系。有一点像鸡蛋糕。人一直在帮我旁白。那你看这样弄出来了，这样可以来攻读生吗？不行，我看这呀。哇，很有天分哎！真的。这个可以来打工了吧？有路的呀。你会使去嘉义。真的。哇，体力无做，我就要来做这道啊。生意我抢了。你是不是在嘉义有偷练啊？技术很好哎。你看安尼。那个。我可以压内可以吗？可以。帮合作。我负责帮大家买外送。我负责点外送。大家有在厨房的哦。制作蛋饺大成功，赞！获奖无数的南门市场建筑呈现通透明亮的利落氛围，内部也规划了生鲜区、零售区、饮食区和百货区，翻转传统市场的阴暗形象，同时导入电子化支付，带着好味道与熟悉的人情味，延续百年好味。记者翁俊台北报道。感谢你收看6月17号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我是秦碧纯，咱再会。新车酷吧？你好像忘了些事哦。哦，你不知道吗？微型电动2轮车要悬挂牌照、投保强制险，还要你满14岁，戴安全帽才能上路哦。什么啊？有这么多规定哦？没错，微型电动2轮车需经审验合格、领用及悬挂牌照，并投保强制险才能上路。而且要遵守慢车交通安全规则，不超速、不双载、不酒驾、不擅自改装，违反者将处最高5400元罚款哦。这么严重啊！还不赶快去办理？我马上去。微型电动2轮车挂牌投保，满14岁缺一不可。内政部警政署提醒您。你听过只差确认吗？交通部于112年3月起，已全面要求运输业驾驶人应落实路口停让行人，并要求大客车驾驶人于路口要执行只差确认。另外，大货车驾驶人也于113年8月扩大响应转弯暂停、安全再行运动。大型车辆路口应停让，只差确认，安全有保障。我不看路啊！我知道，你不想假装没看见。我知道，你担心自己的力量太小。但你知道，那是不对的。你不必得要力气大，只要你愿意站出来，你的力量就无比巨大。浓烟是火场内的头号杀手，
我们用1:1打造居家的实验屋，用2间房间来做对比的实验，一间门是开着，一间关上门。